国际焦点，我们带您看到西班牙在当地班普罗纳著名的奔牛节登场了。您看到有12头大公牛冲出围栏，沿着窄窄的街道奔向斗牛场，好几百名脖子上绑着红领巾的狂欢者还跑在了公牛前面寻找刺激，但要是一个不小心跌倒被公牛踩中，很可能会受伤，如果是被牛角给戳中，更可能丧命。还好的是礼拜五的奔牛活动没有人被牛角尖顶到而受伤，但还是有6个人受轻伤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